海口住了2天，我们准备返程啦。来到港口，发现排队的人不是很多。我们根据指示牌来到了免税店提货处，把需要的材料提交给工作人员，工作人员把货给我们，一气呵成，感觉非常顺利。所有货提好之后，我老婆又上了个厕所庆祝了一下。随着厕所马桶的流水，冲走的是另一件事儿，她把另一个免税店需要提货的事儿忘得干干净净。看装货的时候意气风发，殊不知已经忘掉了另一批货。当然了，拿到货的时候他还是非常开心的，所以拍了这么多视频向大家展示一下。拿完货就排队上船了，步骤跟来时一样，都是人车分流的。这艘船看上去比来时的好多了，港口也没有春节时那么嘈杂。看这个标语，就像吸烟有害健康一样，没什么卵用。我来看一看有没有顺风车搭2个乘客走。随便吃了口饭，发现坐满了广东的小靓仔。继续出发，湛江是真大呀。在佛山，昨天的话我们一路开顺风车，开了8个多小时，然后到这儿。然后我接顺风车接了一个单子，从湛江的一个海边，然后在湛江里面绕了好久，一个村子里面太难接了，大家接顺风车要谨慎啊。然后有些特别难接的单子还是不要接，这样子太耗神了。然后昨天那个接的那个小男孩，然后还给我们买的红牛和矿泉水，可能他自己感觉还有点不好意思吧。然后另外接的一位湛江的一个镇上的一个大哥，那个人也挺好。然后因为我们找不着路嘛，他一直在